花20块钱在市场买的一只小鹅，看一下是不是很可爱？我感觉小时候跟科尔鸭一样可爱。关键是老板说它长大了，还可以像狗一样的看门。哎呦，所以我给它买回来，准备给小黑狗做个伴儿，来给它们放在一起试一下。走吧，带你认识一下你的新朋友。太可爱了，才相处了一会儿，它就知道追人了。哎呦，来，小狗子，来，给你一个小伙伴，你们2个一起玩吧。哎呀，这家伙刚刚见面还有点认生，完全不搭理他。你想出来吗？好不容易给你找了个小伙伴，来，一起进去玩吧。熟悉一下就好了。好不容易给你找了个小伙伴，你这是1秒钟都不愿意跟他待在一起。从市场上面买回来的鹅，特别的坚强，各种环境它都能适应。你看好乖，在这里面一会儿它就安静了。你咋就不愿意跟他玩嘞？干啥呀？哎呦，牙齿长这么长了，又饿了吗？进去跟他一起玩，走。以后看门的重任就交给你们2个了。他又想出去，刚刚待在一起，他还没有习惯，待上个1、2天，感情就建立起来了。你咋又出来了呢？这个箱子现在已经关不住它了，鹅倒是撬不出来。你干啥呀？你怎么又在咬我的裤子？你不会是饿了吧？小黑，给它用碗冲了一点奶，总算是自己学会舔了，终于告别奶瓶了。救下它的时候还没有睁眼睛，想着它挺孤单的，特意给它买了一个小伙伴，结果这家伙还不领情。你可真是个吃货，刚刚才给它喂了奶，看一下，我给鹅撒了饲料，它也在这舔着吃。我还给它撒了一些狗粮在里面，让它在里面跟鹅一起玩，学着自己吃。换了一个深一点的箱子，现在在里面应该出不来了。小黑狗又想妈妈了，在布丁身上蹭了半天呢，布丁不怎么搭理它。尽管救下它的时候还没有睁眼睛，但是狗子的本性还是不变。看来它的妈妈还是人类代替不了的。你看，哎呦，发火了吧？吓坏了！你看，小狗子被布丁凶了，吓坏了这。可怜的小家伙，在布丁面前凑了半天，还是不被接了。你看这个家伙，可能是饿了，自己在这里啃奶瓶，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以前布丁都挺喜欢小猫小狗的，唯独对这个小黑狗非常的排斥。来，给它冲了一碗羊奶。尽管现在已经给它换大碗了，但是它时不时的还会怀念一下奶瓶的味道。看一下吃得多快呀！救下它的时候还没睁眼，本来以为养不好，结果长得胖乎乎的。它的小伙伴也过来了。哎呦，你看这个小鹅好机灵，一个苍蝇飞过，还想给它抓住。吃饱了，你看那个肚子，感觉吃的都快走不动路了，太活泼了。对，吃饱了就和小鹅玩。你这个家伙，你这也太暴力了吧！直接给他吓跑了，不敢过来了。你这个家伙，怎么能这样暴力的对待自己的小伙伴呢？好不容易给你找了个小伙伴，你居然这样欺负他，活该你没有朋友。淘气！这么猛的小鹅，竟然被小黑狗那么粗鲁的对待，难怪不愿意跟他玩。放地上他就喜欢追我。你看这家伙，打了他一下，吃饱了在这儿趴着睡着了。看一下这是什么造型？
自己给自己锁住的。我帮你解开。这个家伙，看一下，叫声还挺洪亮的。这是上一次咱们那个蓝宝石蛋孵出来小鸟，羽毛已经长这么多了，是一只黄藤鸟。今天天气还不错，准备出去给它逮一点蚂蚱吃一下。出来就发现一个蚂蚱在红树叶上面晒太阳。没逮到吗？我感觉应该是逮到了啊！这么快速的，它居然逃跑了。算这家伙走运。我们去前面看一下，玉米地前面还有一块花生地，那里特别多。今天还不得抓爆啊！蚂蚱全部都出来晒太阳了。这一次你肯定是跑不脱。花生地里面的蚂蚱是最多的。喂，居然被它逃跑了，好肥的一个，跑这儿来了。它居然钻进去了，没抓到。一下被我捏伤了。这种小鸟最爱吃的，露了个脚，看到没？逮到了，全部是这种青蚂蚱，它们的颜色和这个叶子非常接近，躲在庄稼地里面祸害庄稼。我们就是来为民除害。你看，蚂蚱它也看得到人，是吧？它知道你要抓它，马上藏到背面去了。我们从背面来袭击它，一逮一个准儿，哈哈。看一下，躲在叶子后面，你们是很难发现它的。但是我对跟鸟相关的东西非常的敏感，比方说它们喜欢吃的这些虫子。哦，长了翅膀飞远了，我们就不追了。它只要露个脚，我就能发现它。防止有蛇，我们用鞋子先探一下路。这有一个，一抓一个准儿。露出了它的马脚，就会被我抓住。发现了一个超级大的家伙，这一次收获就比较大了，一个最少要顶那10个。今天出来抓到的最大的一只。这是一片芝麻地，现在正是开花的季节，好多蜜蜂都在里面采花。又逮了个大的，它在这晒太阳，它都没注意我，但是我发现了它，躲在芝麻地里面吃这个芝麻叶。看一下，这都是被它们吃的。出来一会儿就抓了这么多了，又够它们吃上2天了。过来吧，来，给你挑了一个嫩的。一口就吞下去了，好吃不？还要，还卡在脖子这儿在这。在我们这里就是不缺虫子，每天出去一会儿就可以给它们逮好多，所以这些家伙看看长得特别的好，要不了几天就可以飞了。花20块钱给狗子买了小伙伴，沉的我都跟逼虫了。跟我跟得好紧。你看这，太好玩了，跟到家里面来了。在家里，它就在我脚边玩，直接趴在我脚边了，太可爱了。和自己孵的壳一样的亲人好玩，感觉这20块钱花的真是值，就是不知道这家伙小时候潜水速度快不快。我们找一个地方试一下，刚好今天天气还不错，带它去河边游一下。
去山东边路都被封住了。哦吼，扣仔直接飞到下面水田去了。这个家伙我用一个水桶给它提着的。我们从这个山边的小石路，然后绕过去，就到山东边那个水潭了。好久没有带扣仔出来玩了，走吧，下去游一圈。这家伙，他现在肯定是胖的潜不动水了。这么好的环境，这是下暴雨冲的垃圾，丢到一边去。这个家伙在桶里面急坏了。来吧，到你了。之前我们孵化的科尔鸭，像这么大的时候，在水里面游的是飞快。不知道这20块钱买的科尔鹅效果怎么样？我们来试一下啊！哎呦，好滑呀！这都是青苔，丢一下，给它丢到最前面去，丢到深水地方去。先给它捏住，来，去吧！哎呀，马上就游过来找我了。不过动作还是没有科尔鸭速度快啊。我的感觉你这羽毛不防水了这。放边上看它潜水不？来，在我边上游。咦，你这家伙，你咋不爱下水呢？感觉下去之后，这个羽毛打湿了，瞬间就重了好多。看来鹅小时候羽毛没有鸭子那么防水，它也不怎么爱潜水，但是还是挺亲人的。来，给它放在扣仔一起。哎，你这个家伙还是这么凶，放在一起它就啄它。我发现这里面有好多鱼，我们小时候经常用那个石头砸这种藏鱼的石头，就可以抓到好多鱼。来试一下效果啊！哎，螃蟹！哎，你还想咬我是吧？嘿，差点被它咬到了，转一圈。哇，是个母螃蟹！哦，是个母螃蟹。我看它边上有好多小螃蟹，我抓了一下，看一下，看，全部都是小螃蟹，看到吗？好小啊！给它放掉，抓一个小小的螃蟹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啊！肯定没见过这么小的螃蟹，我还是小时候经常看到。哈哈哈，感觉都是透明的这，好小个儿。随手搬了个石头，没想到是一个螃蟹大家族，里面藏了这么多。你看到没？给它放掉，好多，我一拿。这全部都是，全部在这个石板下面。它妈妈又藏起来了。再搬一个。你看一下这，我随便搬一个石头，下面都是这种小小的螃蟹，透明的。哇！好可爱呀！就这么小一点点大，哦，跑了！还好我刚刚没有下去砸。小螃蟹太多了，搬一下看看有没有公螃蟹什么的，抓一个玩一下。哎呦，鱼！我随便拿这个石头，里面就跑出来一条鱼。到处都是这种小螃蟹，看来这个水滩现在已经到了螃蟹繁殖的季节。指尖上的螃蟹，哈哈，太小了这。
放水里。太可爱了，肉嘟嘟的。手上沾的是青苔，它们藏在那个青苔里面在。哦，我又发现了一只，这是个公的。嘿嘿嘿嘿，差点被它咬到了。哎呦！哎，跑哪儿去了？逃跑了！这速度，你看，我大意了啊，被它咬了一口，逃跑了。哇，你们看，前面石头上还有2只螃蟹在晒太阳，就是这个距离。水看上去有点深，哎，我又发现一只，太多了，露了个大脑袋在外面，看到吗？哈，这里，哎呦，哇，巨货，被我逮到了。这是个公的，咦，我还怕它咬我啊，结果没有大夹子的，好神奇，没有大夹子它也能存活，咬不到我。我在想你到底是怎么吃东西的呢？钳子都没有，对，一对大眼睛，还挺机灵的。看到了我手去了之后，马上就藏在石板下面去了，还是被我欧出来了。看样子，螃蟹的这个钳子掉了之后，还可以重新长出来呢。这个给它带回去养起来吧。我怎么感觉你冻得有点发抖了？看来和鸭子小时候相比，鹅并不擅长游泳。下次玩水不能带你出来了。找了你半天。原来躲在这里睡懒觉。咦，这啥情况？眼睛怎么翻白了？咋回事啊？这爪子都不动弹呢。醒醒！嘿嘿，完了，这啥意思？还抽筋？啥情况啊？嘿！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抽筋了呢，原来是在做梦。狗子小时候睡得也太沉了。你看这个家伙，肚子饿了，又去找布丁了，醒了都在到处找奶喝。你看你这肚子，都圆鼓鼓的，还能吃得下吗？把它养得像一只小黑熊一样，舌头伸这么长，天气太热了。我看它可能是有点口渴了，又跑到家里面来了。它知道找凉快的地方趴着。刚刚出去玩了一会儿，你看这舌头，我们去给它弄点水喝一下。趴门后面的，这里比较凉快，来喝吧，来。果然是口渴了，哈哈。中午的时候给它冲了满满这样一盒子，它都吃干净了，应该是不怎么饿。喝好了，一天给它喂3次，长得胖乎乎的。这天气外面实在是太热了，这家伙平时它都喜欢藏在门后面，趴在这里休息，特别的凉快这里。还找了个地方藏起来，趴在这里睡觉，看来很舒服。怕我打扰它，躲在这角落里面去睡觉去了。哼，还往里面钻。好了，我不打扰你了，你自己在这玩吧。总算是开始学飞了。这种小型的鸟长得可真快。
不到20天的时间，已经长这么大了。放它出去玩一会儿，它特别喜欢在这片菜地里面玩。去吧。这种黄藤鸟就是喜欢在草丛里面玩，野外也是，群居的黄藤鸟全部躲藏在这种草丛里面。哎呦，它还知道追人。你不玩了？看到我出来之后，从草丛里面一下飞到我的裤子上了。能飞这么远呢，自己又飞回去玩了。这种鸟小时候你要经常陪它玩，不然繁衍繁得特别快。1个星期不和它玩，它就开始怕人了。开始学着抓虫子了。一个蚂蚁从它身边路过，它居然去追它。要吃的，对，啃我的手指头。我们去给它准备一点食物喂一下。哟，好厉害！来，你就看它多小一点点。我弄了一点食物，感觉比它的脑袋还大。不过它挺能吃的，就这么大一坨，它一顿就吃完了。看，大口大口的吃。来，你看吃的好干净。那么大一坨，被它一口气吃完了。好了，没有了，吃饱了吧？把嘴巴清理一下。还在我手指上面擦嘴。好了，吃饱了，现在自己去玩，去吧。我也不用担心它飞丢了，在门口声音特别大，草丛里面也很安全。肚子饿了它就会叫。走，让它在这里面玩。我这窗户都没啥用了，看一下这几个家伙，每天早上从这个窗户钻出来，孔越撕越大。刚刚还在对面房顶晒太阳，听到我的声音直接扑过来了，差点又冲到家里面来。听到我的声音，全部飞回来了。现在已经不要我喂了，吃面包虫了。哎，又来一只。看这个鼻子碰的，我实在是受不了它们了。给它们混在笼子里面，结果它们在里面待不住，这个鼻子都挤破了。早上像个大闹钟一样，你想睡个懒觉都睡不成。哎呀，这撒的到处都是。地上一个小八哥捡漏，这可真是名副其实的捡漏王。那房顶上面还有几只，这上面站一排，来，这儿，来。哎呀，你看这些家伙，这个小八哥就是来捣蛋的。吃吧。松鸦智商很高，它很警惕。小八哥每次往我手上一飞，它们就跑了。你看这个鼻子挤的，我真的是拿它们没办法了。这上面2个还在打架。放在笼子里面就拼命的往出挤，你不放在里面吧，
早上全部从窗户口钻进去了，你根本都睡不成觉，而且在床上面还拉粑粑，实在是拿他们没办法。来来来来，还在这看着，那个应该是吃的差不多了，不要了是吧？看着我要盖的，这个家伙又飞过来了。好，再让你吃一点。又掉了一条跑了，你还要不要？嘿，嘿，要不要？来，再吃点。这个又来了。好，快吃吧。这应该是都不要了，盖起来了。这里下午晒不到太阳，非常的凉快，全部藏在这一块。第一次是这么近距离的看到猫的舌头，你看一下这家伙，这么大了，还和小狗抢奶喝。刚刚给小狗冲了一点奶，结果这个猫咪直接冲上来了。哎呦，你看，爪子都搭上来了。你别给它打翻了啊！这家伙贼得很，他还怕我拿走了，用爪子扶着。好了，给你放地上，你们一起吃。小黑都等不及了，来！哎呀，都过来了，连鸭子也要过来抢一下嘛。这是咱们之前孵的那只科尔鸭，还是这么凶。不过我感觉它真的是越长越丑了。你看，小猫都怕它。你可真能吃，都吃完了，这家伙还在吃。哎呦，这个家伙，你可真能吃，都快撑吐了。肚子胀得圆鼓鼓的，我都感觉你都快走不动路了。好吧，带你出去消化一下。嘿，准备出去逮一点蚂蚱，给这个小家伙也带上。让它活动一下，消化一下。你看这撑的，快跟上小黑！太嚣张了，站得这么明显，逮到你了吧？一只蝗虫。咦，嘿嘿，没跑掉吧？被我用手指夹住了，哈，这样都给它逮到了。这个家伙，我抓了一会儿蚂蚱，它居然掉到这草丛里面去了，上不来了，急着在下面直叫。哎呀，看来我只得下来救你了。哎，吃的太胖了，脚打滑了是吧？上去吧，走。嘿，你还往下来？你这圆滚滚的，往边上一来，直接就从这里溜坡滚下去了。早上下了一阵雨，露水还没有干，蚂蚱都藏起来了，抓了半天就抓了这几个，看来只有回去了。一出来被这一群家伙围着了，这么大太阳，你们就不怕热吗？我可顶不住，去吧。不给吃的它不走，这么大了还等着我喂。去吧，我什么都没带。走，我去给你拿点吃的，先去玩一会儿。走。我拌了一坨饲料，你看，全部冲过来了。这一群巨婴。你说你们都多大了，好意思吗？天天还让我喂。这是真站不下了，还有一个在树上看着，这边一个都吃不到。这个硬是挤过来了，结果还是站不下。好，很自觉。吃饱了就把位置留给别人。
这个又来了。好，都吃饱了，顶着大太阳陪这一群家伙玩。吃饱了都藏在附近的树上，还有屋檐下。还有一点还没喂完，这个家伙又冲过来了。啊！也差不多吃饱了呢，跑了。哈哈，上面还有3只，站成一排。这些家伙平时都在屋檐下、树上给我盯着，暗中观察。肚子饿了，看到我之后，直接往我身上扑。还有没有要吃的？嘿，这也开始打瞌睡了，都吃饱了。看一下鸟是怎么打瞌睡的。哼，这是梦到什么好吃的了吗？你看那个嘴巴，太可爱了。